我要说这2块肉都是冰箱放了1星期的，会有人信吗？起初我也不信，于是将同一块肉一分2半，分别放在2台冰箱冷藏7天后，结果就是一块依旧新鲜如初，另一块则变质严重。为何同样是冰箱，这台海信500真空魔方冰箱保鲜效果会更好？秘密就是海信的原创真空冰温科技。当初我也是冲着这个宣传才买的，没想到保鲜效果超乎预料。原理是它的真空魔方真品保鲜方法，不仅可以灵动分储，还能一键抽真空。此时真空魔方盒内部就会形成低压低氧的真空环境，防止食材被氧化，锁住水分，阻隔细菌。不论存放生鲜还是果蔬，都能大幅延长保鲜时间，简直是食物保鲜的好帮手。同时还能方便我们分类储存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低温储存和抑菌净位的加持。这款冰箱采用的是 SPA 加主动除菌净位系统加雷达感温系统，能做到3分钟除菌和15分钟净位，并且是全天候空间净化。不但除菌率达到了99.9%，而且除异味效果很牛。我们将榴莲和蛋糕同时存放，第2天蛋糕也不会沾上榴莲味儿。同时，这能监控冰箱内的温度，自行调节低温保鲜，所以能进一步防止食材变质串味儿，为食材保鲜上了双保险。另外，它的冷冻室最低温度达到了惊人的零下31度。为啥说惊人呢？看看你家冰箱最低温度是不是只有零下18度？要知道，极低的温度才能快速冻透食材，锁住水分，防止营养流失。像鲜虾冷冻半个月，虾头都不会变黑，解冻后和刚买时一样新鲜。什么肉啊、鱼啊都能长久保鲜。食材够新鲜，才能保障家人的饮食健康。还有让我中意的一点，就是60厘米超薄机身加局部散热，让整个空间看起来更加整洁大气。而且108度广角开门，拿取食材都很方便。现如今，好的冰箱保鲜能力和颜值双双在线才行。这款海信500真空魔方冰箱真的全都做到了。它将生活秩序与收纳艺术展现得淋漓尽致，简直是高品质生活必入冰箱。一件好的家居家电，真的会大大提升生活空间感和幸福感。何况现在京东和天猫店铺搜索以旧换新，还可领取大额优惠券，最高直降20%，政府补贴全国各项，到手更划算。时间有限，想薅羊毛的抓紧上车。